中央特别教各县市拢会发这敬老金，不过标题却传出讲诈骗集团锁定老大人，甲因骗讲是公所的人员，通知这老大人领敬老金的口资，互人摕去用，就爱提供别个口资。加在平常是有知觉到无人去互骗去。今年9月中央，新历是10月11日，各县市开始发敬老金，其中新北市针对100岁以上的坐伙人分2万块的敬老金。 不过，苗栗却传出几啊件诈骗集团锁定这坐伙人，甲因骗讲因是公所的承办人员，甲民众讲因领敬老金的口座去用套用，叫因提供其他口座的资料。但是会担心啦，这都不对劲，马上就要通知，像我们警察局啦，没就村干事啊、村长这些啦。有任何的疑问，最快的方式当然就到他所住的乡镇施工所，或者是拨打我们的县民专线1999来做洽询。 刚才接到诈骗电话，民众是真买车，目前无人去互骗去。其实7月底，就有人咧网络顶喊讲，新北市的敬老金若是袂记得去登记，就会全部拢充公。社会局有出来驳回讲，这是错误的信息，因为领的方式有分汇款甲领现金，而且最近就要拨落来。社会局烦恼诈骗集团会利用这个机会来甲民众诈骗。 如选择汇款，预计于10月2日直接入账，是否不会主动打电话向民众索取账户资讯？ 警方强调讲，诈骗集团大部分是利用社会事，或者是配合津贴、甲发礼金的时间来骗民众的个资、甲口座的资料。最近中央的敬老金都成做诈骗集团新的手路。民众若是接到来路不明的电话，会记得接起来了后，听对方讲啥，挂断了后查证。听他说了什么？ 然后挂掉电话之后再去查证，但是我们查证是要真的用社会局的电话，或者是打110报警去查证，而不要回拨不明人士提供的账号去查证哦。警方表示，诈骗集团嘛正在发简讯，若甲网址点落了后留下个资，毋但可能会去互骗钱，也阁有可能变做诈骗的人头口座，甚至会有刑责。提醒民众若拄到来路不明的电话，或者是可疑的简讯、电子批，拢要注意查证，唔通去互骗大耳。记者综合报道。